你还记得吗？雨下过后的屋檐，猫坐在路边，你吹着风，不说话就很甜。微光里树影重叠，骤雨间是冷麻雀，我杜撰许多离别，勇敢而坚决。做起来跟大家分享。放这里可以吗？哇，我好落魄。那枕头呢？这我就看不到你们的那个。擦亮黑哦。素颜，现在是素颜。我护唇好像，我涂个护唇。叮！但每次说我涂猪油，这明明是护唇好吗？那个嘴巴很容易裂，看不到，借我看一下。涂了我就觉得我的嘴唇复活了。我现在好像在吃东西哦。